啊，第三个不邪淫，邪淫伤德了，伤身了。啊，大陆上一个彭鑫医生，啊，就这个做了一个专题讲演，伤身伤德。祸患无穷啊！啊，那我们中国老祖宗说的好啊，老祖宗有两句话说绝了，叫万恶淫为首啊，百善孝为先啊。那么你邪淫，你就是在造万恶啊，你不是造很轻的我，你是在造万物啊。彭医生非常感慨的说，实在讲都是把我们的话心里话说出来了。今天的社会为什么动荡不安，灾难频繁啊？这是佛家讲的共业所感，人怎么样，人都在造万物啊。他说你六根所接触到的，你眼看的啊，看看街上那些广告啊，看看这些杂志出版东西的封面啊，看看电影电视啊，你看看里面这些女孩子穿着非常的暴露啊，这是什么，这个好像变成现代的时尚啊，普遍都在宣扬邪淫，这还得了吗？那老祖宗说这万物啊，普遍都在宣扬万物，好了，果报就现前了啊，对身体真伤身呐、啊，带来很多疾病啊，三四十岁就病死了，不该死的啊，他不知道保重自己身体啊，没有受过传统文化的教育啊，没有接触过佛法的洗礼，他不知道啊啊，所以彭大夫这两次讲演我觉得可以救全世界啊，我们应当普遍呢来宣扬，让大家多看了、警惕，你自己要命不要命啊？啊，那如何对治呢？孝顺父母，孝顺师长就是对治。百善孝为先呐！啊，你真正想修福啊，从孝顺父母、奉事师长，你看这个敬业三福第一条，第一句就是孝养父母、奉事师长。啊，为什么呢？这两个是我们的大恩人。我们的生命得自于父，我们的慧命得自于老师啊，不孝父母那就是万恶之首啊，不敬老师忘恩负义啊，你怎么会有好果报？
可是今天在这个社会上确实有许多不孝敬父母的，没有孝顺心，根本就是瞧不起师长的，目不尊长，他过得很不错啊。那他为什么没有果报呢？古人说得很好，古人说，不是不报啊，时辰未到，时辰一到呢，是一切总报。说得好，为什么说时辰不到呢？你过去生中修的大福报，你这一生来到人间来享福的，你造作了很多恶，很多大恶，那你的福报已经折扣了，打了折扣了，打折扣还有余福啊，所以你这个恶报不会现前。等到哪一天你的福享尽了，果报就现前。是这么个道理啊。人行善，善报不能现前。行善的人还是潦倒终身，生活还是过得很辛苦。那是什么原因？是过去生中造的罪业很重，这一生呢，一生修善了，使他的那个苦报啊已经减轻了。减轻之后他还有余罪，所以他还得要受罪，还得要受苦，苦受尽了之后呢，福报就现前了。善恶报应丝毫不爽啊。道教里面讲的很多啊，我们几乎今天讲因果多半都采取道教的经典。所以江一慈先生，我请他画这个地狱变相图，我们就是选择的玉历宝钞作为主要的依据。图画成之后啊，我就想到佛在经典里面肯定把这些事情呢也讲得很清楚。那个时候我在澳洲，我找了三个同学，用了大概将近一个月的时间到大藏经里面去查，查世尊专门讲地狱的这个卧道的这些因果，把它抄出来，抄出来我们把它印成一本书，结果查到25种经论。我们通常看的，我只看到这几本的，大概就不超过5本，像这个地藏菩萨本愿经呢，这个占察善恶业报经呢，还这个弥勒菩萨所问经啊，这里面都有讲，我看过不多，所以一下找到25种经论，我们把这个经文通通记录下来，现在印成一册，也是很广泛的流通，我给它定了个名字，注经佛说地狱解药，药集，变成这个一本书，现在也流通的很广，说得好，说得比
玉律宝钞还好，因为玉律宝钞里头有果报啊，那个因说的不清楚。佛经里头把因讲清楚了，啊，什么样的因呢，得什么样的果报，讲得很清楚，啊，分量很够，啊，所以我希望将来有画家了，能够依照佛经，啊，佛所说的画一幅地狱变相图，啊，依据佛经来画。这个都能够帮助我们现代人呢修行，啊，你真的明白知道了，你才肯听话了，才知道佛讲的这个是有道理啊，对我们的身心，对我们的家庭，对我们的事业，啊，对社会，对国家，对世界都带来的好处啊！啊，为什么我做呢？啊，口过失啊，最容易犯啊，所以身讲三条，意讲三条，口讲四条啊。而世尊在《无量寿经》里面告诉我们，修这个三种敬业，他老人家把口业摆在第一。啊，第一句就是说是善护口业，不及他国，把这个摆在第一条。第二条在讲身业，啊，善护身业，不犯律仪；善护意业，把意业放在最后。不起邪念呢，这个是什么？把口业放在第一，口业第一个是妄语，说话不老实，欺骗人啊，我们讲不诚实，这个有罪过啊，小的是过，严重的是罪啊，妄语叫别人受到伤害，这是罪过啊，是恶意的毁谤啊，无根的谣言啊，没有事实根据的，随便自己在捏造，这个最重啊。第二是两舌，两舌是挑拨是非啊，让这两个人不和。这个罪过非常重，很容易犯的。哎，在家庭里面，啊，有夫妻不和，兄弟不和，父子不和，亲戚当中不和，很多都是这些谣言。破坏你一家亲情的这个感情，他把你破坏了。这个罪过在佛经上常讲啊，八蛇地狱，这怎么能干呢？为什么就造这种重罪呢？那为什么不能学佛呢？那佛讲话是实话，叫如语，与事实真相完全相应啊，不多说一句也不少说一句啊，完全根据事实，这是对的啊。第四个不恶口，
倭寇是最容易犯的，说话难听，说话讽刺人，第四个是绮语，花言巧语，这目的呢，目的是欺骗对方，所以佛把这个口过说了四种，牲口，听谁的？听意的，所以意是主宰。意要清净，就不会犯这些过失。这意不清净的，意的过失就是贪嗔痴。佛把这个东西叫三毒烦恼，十三业里面教给我们不贪、不嗔、不痴。贪跟奸是常常连在一起的，奸佞，没有的不贪，没有这个念头，有的肯给人，肯布施，别人需要的，不要等人家说，你就会布施供养，这个好。嗔是嗔恚，违背自己的意思，叫发怒啊，怨恨呐，这都是属于傲慢、嫉妒，都是属于嗔恚的一分。那佛给我们讲，贪心堕地狱，贪心啊，堕恶鬼，鬼的贪心重。嗔恚堕地狱，愚痴堕畜生，这三恶道的业因呢？那么这个三毒烦恼从哪里来的？跟诸位说，这三毒是俱生烦恼。有我的那一天。就有他，他是跟到我一起来的。在佛法里面讲啊，是阿赖耶识啊，阿赖耶识有见分有相分，见分呢，就是摩那识。摩那识佛讲了。四大烦恼常相随，第一个就是我见，就是执着我，现在我们执着这个身是我，这是摩那识，所以摩那识染污啊，严重的染污啊，有我见第一个，第二个我爱。那我爱就是贪呐，我慢，傲慢，傲慢是嗔呐，所以我慢是嗔呐，我痴，你看那贪嗔痴吗？所以贪嗔痴啊，是俱生烦恼。所以佛教给我们，我们要把贪嗔痴卸掉，不贪、不嗔、不痴，你的心就恢复清净。清净心是真心，贪嗔痴的心是妄心。有它就不清净，有它就不平等。你看，我们念佛的人，依照《无量寿经》。经题上讲的
清净平等觉。你看，你有痴就不觉，有嗔就不平等，有贪就不清净。贪嗔痴放下了，清净平等觉就现前了。清净平等觉到哪里去？到极乐世界去了。去清净阿弥陀佛去了。贪嗔痴到哪里去？到三途去了。恶鬼地狱出生呢，到那里去了。现在这个两条路摆在你面前，你选择哪一条？为什么不可以贪、不可以嗔、不可以痴？外面境界全是假的，自己身心也了不可得，所以全是妄念啊，全是妄想啊，这个要搞清楚啊，要搞明白啊，我们那个心才能治得好啊，心要清净，心要安，要安稳，心要平和啊，这养生之道啊。这个受恶放下了，远离了，心就清净了。心清净很好，可是还有问题，我们必须要亲近善知识，要亲近古圣先贤，要亲近诸佛菩萨。为什么？成就我们的德行，成就我们的智慧。如果不亲近善友，随顺世间这个习气，你肯定就学坏了。那么今天这个世间，善友少啊，恶友多啊，整个社会风气要记住啊，在宣扬舍我啊。用中国传统的话来说，我们的心要存孝悌忠心。这是我用中国传统话讲啊，佛法里面讲心呢，无贪无嗔无痴啊，身呢，身要守住啊，礼义廉耻，我们的行为要守住仁爱和平。这十二个字是心德。都能叫我们呢得到心地清净平等觉。十二个字都做到了。你来生的人生大富大贵呀。如果你的修得好，福报大，人间没那么大的福报给你享，你就升天去了啊，享天福去了啊。那违背了
啊，我们心里头没有孝悌忠信，啊，身体的表现的时候没有礼义廉耻，行为里头没有仁爱和平，那就是佛家讲的三恶道。啊，你来生肯定得不到人身。啊，所以六祖大师告诉我们，断了十恶，修行十善了，啊，还要再去八邪。啊，头一个就是邪见，邪见错误的见解，也就是你很多东西看错了，但是现在一般人看错的东西人很多，那大家都是这么看的吗？这还有错吗？大家看全看错了。啊，邪思是思想，你想错了。邪正的标准是什么？是心得。啊，在中国老祖宗传统教的，就是我刚才讲的12个字：孝悌忠信、礼义廉耻、仁爱和平。你的思想见解与这个相应，正；与这个相违背，就是邪。啊，于是言语，业是造作。啊，我们的见解、思想、言语、造作，都要与四维八德相应，这就正。啊，如果相反的呢，那就是邪了，就变成邪见、邪思、邪语、邪业。底下讲邪命、邪方便、邪念、邪定。啊，越讲越深。啊，怎么是邪命？命多半讲我们一生生活当中的受用。啊，你命是个富贵命，你的命是个贫贱命。中国人讲啊，安身立命啊。当年孔子也说啊，你命里富贵，你就安安稳稳享受你的富贵；命里贫贱，也要安下来啊，要接受贫贱。这是正确的啊？为什么呢？命是果报。啊，果必有因，你前生造作是因嘛，你前生造作的善业，你这一生应该来享福，前生造作的恶业了，那你这一生来应当要受苦报，这个不能避免的啊，应该要知道。那命运能不能改造呢？能。我在讲习这么多年当中，说过很多次啊，我的命不好，前生没做善业，啊，所以命里头没有财，贫，也没有地位。那叫贱，
贫贱到极处，那是什么命运呢？乞丐的命运啊！真的，我接近乞丐呀、啊！啊，幸亏遇到的是善友，啊，自己还有一点点好处。就是孝亲尊师啊，这救了我啊！遇到三个老师，教导我断恶修善，走出了迷途。啊，命运改造了。啊，张家大师教我学释迦牟尼佛，这一生从事于教学工作，啊，义务教学。啊，虽然一无所有，物质生活样样不缺，啊，寿命只有45岁，我相信呢，我家里头的老人，前面两代没有超过45岁，啊，所以说我寿命只有45岁。我相信，我也没有求长寿。啊，45岁那一年生一场病，啊，一个多月病就好了。啊，一生没为自己想啊。啊，活在这个世间为两桩事情。第一个报佛恩，啊，佛救了我，正法救助。啊，第二个呢，我知道我要报众生恩，啊，过去生中啊，我做了很多对不起众生的事情，这一生感召的我报。真正忏悔改过自新，啊，用什么来报众生恩呢？教学，帮助众生觉悟，帮助众生明了宇宙人生真相。啊，我这一生就干这两桩事情。其他的事情与我不相干，不闻不问。啊，那在最近10年，我是2000年移民到澳洲，啊，接受澳洲大学的邀请。参加国际上的和平会议，大部分是联合国主导的。啊，为什么要参加呢？看到世界动乱，啊，我们用中国传统的伦理道德，啊，传统文化，跟大乘佛法里面佛教导我们的，啊，帮助这个社会化解冲突，帮助社会恢复到安定和平，这是好事啊！啊，我们尽一点绵薄之力了。
啊，那么这些年来，我们做的也有相当的成就，啊，大家都知道了，啊，知道中国传统文化的好处，知道大乘佛法的好处，这就够了，啊，所以这些活动，我就不想再参加了，退回来，做我本分的事情，本分的事情。天天讲经教学，啊，这是我们本分事情。